你心内是毋是有一首歌，写着台湾的好料理？这样还有救吗？有，还有救。你心内是毋是有一首歌，会当唱出台湾的咸酸苦甜？若想起千挂的气味，嘴角嘛青微微，迄就是咱台湾的美。对阮来唱这条为台湾头写到台湾尾，上介有滋味的歌曲，用音乐甲美食的感动，做伙来体验咱的城、咱的市、咱台湾的美。